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，我叫毛豆。确实有脂肪肝，确实。我做过 B 超，都没怎么找着我的肝，真的，全是脂肪。我去年讲过我正在减肥，还讲过我是个美食探店博主嘛，都失败了。对，我说我减肥那个倒霉平台是真的听进去了，一个商单都不给我派了，我现在又肥又穷。导演也很着急，最近在上海比赛，导演跟我说你要不挑战一下最近上海很火那个埃及木乃伊。我说上海是洋气哈，吃的越来越杂了。他让我去的是一个去年非常火的一个埃及展，各位有去过的吗？很火。我前两天刚看完这个展，怎么讲呢？干货满满，真的。一开始说让我去看法老，我以为看说唱呢，真的。让我上午10点半到，我说 rapper 起挺早啊。我说法老能起来吗？他说那儿的法老一般不起来啊。突然去博物馆，我那观众打开我视频首页不得吓一跳，东北麻辣烫、西安肉夹馍、埃及木乃伊，毛豆确实不挑食啊。而且埃及我啥也不知道，我讲啥呀？我一进去介绍尼罗河大洪水，我也就认识老罗和大张伟，真的。我就想找个讲解员，但是没法报销，我就跟着别人团后边听，后边个扭头一看，哎，你是毛豆吧？你也在这蹭讲解啊？哎，我也是大连的，所有人都在回头看我，太尴尬了，我赶快换到另一组。那个讲解员正在那讲着，说这个胡夫金字塔里面的法老是毛豆。哎，我也是大连的，我在上海1年都碰不着几个大连的，全在这研究金字塔呢。最后还是花钱找了个讲解员。埃及我就知道3个东西：法老、金字塔、狮身人面像。我就问那个讲解员，但这个狮身人面像这个词儿就卡在我嘴里了。我说你们这有没有那个狮子头？他说先生你饿了呀。讲解员确实很专业，但那个大哥他也太爱互动了，真的。他在讲解埃及的绘画，从那个中世纪以来衰落了很久，到什么时候复兴的？来，莫道老师，你说到什么时候复兴的？我说到去年嘛。在画上画的是埃及人坐在路边喝啤酒，我说我看着我都吓一跳，我这画的是巨鹿路啊，这是。谁知道他问的是啥呀？他问那个埃及棺材上眼睛是什么意思？我说是轮回的意思啊，不对。我说是智慧的意思啊，不对。他说是看的意思。我说看有什么可问的呢？这个。突然被亏掉都吓一跳。他说那个埃及法老图坦卡蒙和他爸政治斗争，好几次差点就被杀了。突然就问眼前小孩：“你和你爸爸感情怎么样？”小孩吓一跳：“我和我爸爸感情挺好的呀。”我没白去着呢，我还帮他们破解了个世界未解之谜，说那个埃及棺材上脸的颜色一直都是随机被画成蓝的、红的、黄的，5颜6色。研究了很久，没有任何人知道什么意思。我说这你都不知道？蓝脸的窦尔敦盗御马，红脸的关公战长沙的。那个展真的人特别多，人特别多。上海还是洋气，还有埃及人来看这个展的，属于是老乡见老乡了。过来祭祖的，一边看一边拿本做笔记。我说这不会是盗墓笔记吧？这是。现在还说好多明星都过来看过，来看木乃伊，内娱确实没有什么活人感。最可惜是一对情侣，太可惜了，在我前面他们看着看着，突然就亲了个嘴。我说你们是从哪起的情绪呢？看见木乃伊嘴干啊！大部分都是大爷大妈，有的大爷听不太明白，就爱抬杠。讲解员说这座金字塔是公元前2000年建的，大爷说不可能，2000年我看新闻联播了没报啊。你跟他解释半天公元前公元后，一头雾水。大爷他一般都在公元里，你知不知道？他就对价钱感兴趣，一直问说这个拿出去能卖多少钱？这个拿出去能卖多少钱？我说大爷这都是文物啊，这个能判10年，这个能判无期啊。大爷他太犟了，说这些肯定都是复制品。他老伴说肯定不是，就去问保安，保安说都是正品。大爷说他个保安他懂个屁，100来块钱能看见什么破玩意儿？我听着都生气啊！我演出的票也就100来块钱。大姐就好很多，大姐对文物不感兴趣，她就拍照拍视频，给木乃伊开美颜，大眼瘦脸磨皮啊，给那个木乃伊 P 成木乃小姨了。
这你别说，木乃伊长得瘦确实出片，法老躺在那打没。我建议大家去博物馆，真的再找个讲解员，能学到很多重要的知识。那个说埃及朝拜太阳神的仪式，就是所有人一块出去晒太阳。非洲啊，我幸亏没活在那儿，就我这个出汗量，我干的比法老都快，真的。这个知识非常重要，因为阳光非常重要。对于每一桶都要使用约1颗阳光番茄的秦皇泡面更重要。只有晒足阳光，才能酸甜浓郁。番茄是个宝，结黄错不了。这个展马上就要撤展了，说他妈在最后几周就没有任何休假了，全天24小时展出。不愧是大上海，法老奴役了别人一辈子，终于遭报应了。真的多吓人！半夜3点半你去看这个，你都不敢确定那个展厅里面到底是不是游客，真的。这个展办的真挺好的，因为这些文物都很珍贵，因为埃及盗墓很严重。你就想法老把他所有的金银财宝，他全家人都放在一个100多米的大三角里，那个盗墓的跟逛超市的一样啊，他都没有必要弄个石头门，他应该弄个感应门，是吧？一进去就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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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哒，法老的全家真的。甚至末代法老会直接把别的金字塔里的陪葬品拿出来自己用，转转。光盗墓就算了，以前欧洲人还会吃木乃伊，这是真是，本来都几千个，吃的就剩几百个了。这是不拿法老当干部，他拿法老当干粮，真的。我很震惊，真的。我说你去埃及，你吃点海鲜得了，你吃人家祖先干什么玩意儿呢？他们那个面包以前可能就叫棍呢，加了法老以后叫法棍了。在我眼里，这些都是神权、王权，是吧？至高无上，在人家眼里是毛鸡蛋。我都不知道他们到底信不信科学。跟他讲，法老有永恒的能量，那不可能；法老有恶毒的诅咒，封建迷信；法老有营养，说那我得尝一口啊，这个。最后从那个展出来，都给我看饿了，真的。导演把拍的那种整体给我看了一遍，我说咱要不删了吧，真的。我全程像个傻子一样。讲解员在那讲说，哎，那木乃伊不只有法老，还有普通人。我在旁边，哦，还有法人。我说咱以后就是拍点吃的吧。导演说对呀，你想吃点啥？我说我想买点牛脆脆加法棍吃。现在还有毛豆。来，毛豆的锁票倒计时开启。再次掌声送给毛豆。毛豆，你是为了写稿去逛的？对，还得了腱鞘炎？不是腱鞘，跟个这肌腱炎，就是那个跟腱那儿就发炎了，肿了，艺术绊了我一脚。毛豆就是每回演出，我就感觉我浑身每个细胞都在笑，你知道吗？就感觉太开心了。埃及毛豆是我的 idol， 然后呢，所以说我觉得你是我的 idol， 好吗？毛豆特别吸引我的就是说，甭管你多高尚、多高级，好像万人都崇拜的一个东西，他都给你邦一下拉到脚底，就是说成我们大家然后平时都会说的那种东西。我觉得这是我最喜欢他的点，他能破坏一切精英的感觉，就是我太喜欢了。罗老师，您觉得怎么样？毛豆这回无敌，无敌。对这个舞台上能量。作为怎么说呢？作为这个喜剧演员，能量跟摇滚歌手比的也只有你和贾浩了。就他们这个能量是像推土机一样的。而且我觉得这期的文本是有突破的。你当年刚出道的时候，我们都觉得很惊艳，那个鲁大肠那些。但那个时候有一个错误的认知，是觉得你只能基于生活来创作。现在基于观察创作也没问题，这是非常宝贵的。那就后边前途无量。对，谢谢。豆豆，你怎么起这么早？要看法老。自己创作。我在看股票。哎呀。哎，秋水，捣鼓啥呢？马上比赛了，我改稿呢。哎，别改了，喝酒去了。这没改完啊，而且我已经上了呼兰空保记的当了。你喝啥我都不跟你去了。那如果喝的是安扣烙老村长酒呢？国民白酒老村长
真正纯粮酒，好喝不上头，让生活更开心。还得是 Uncle Lau 啊，好酒好朋友，开心马上有。哎，对了，你稿子写完了吗？改完了，昨天 Uncle Lau 陪我一起改的，特别炸。你写完了，你写完了，你写完了，你写完了。来，让我们把热烈的掌声送给毛豆。看一下毛豆的现场票数。好，毛组开启抢麦模式，倒计时。哦，有小四爷，两位很厉害，小四爷和小齐。来，小齐先说你挑战的理由。我们是毛啊，姜子浩好孤单呐，感觉他只有一个人，而且我特别喜欢毛豆老师，我也是东北的啊。好，理由一样，就是我觉得我们毛得勇敢一点啊。毛要勇敢一些。那么现在，小齐和小四爷，你的选择是？小齐，掌声欢迎小齐。哎，各位好，我是小齐，你们好。这个东北人啊，辽宁阜新人，听说过这个城市吗？没有。啊，好，那我也没听过上海。不太喜欢阜新，因为没有年轻人，没有娱乐了。阜新唯一一家酒吧，我还不知道正经不正经，因为他卖麻辣烫，也没有狼人杀店，你知道吗？他们生活中就有狼人杀，老龄化很严重，就一堆老头老太太在广场天天聊，说昨晚谁死了。房价也特别神奇，我现在在老家买那个房子值3万，我10万买的，神奇吧？很便宜的同时又跌得很快。我都安慰我自己，我说10万的房子有一个好处，就最多赔10万。想到这房子还漏水呢，楼下要我8600，我说房子给你了，我再淹你2回。这个房子大城市都很难跟那帮朋友抱怨，你懂吗？我在上海，我说我家房子太便宜了，3万60平，他说那总价就是180万呗。我说总价就是3万，这么便宜啊？我家马桶都3万2呢。我说这话啥意思？我全家，我妈妈爸爸没你爸爸住的贵。他们都不理解，我老家3万那个房子有一年缺钱想卖，发现卖不出去。他们可能不理解为什么会有人缺3万，又不是打麻将胡3万。有人大聪明觉得自己懂金融，给我出那种歪招，什么哎，你把你家房子抵押贷款贷出去，然后别还这个钱了。你等银行把房子一收走，你就等于卖出去了。我说啊，我怎么3万的房子，我去了手续费带7800，银行说你1个月还360就可以。我说嘞，我不还。我6个月之后成为一个拖欠2100的老赖。我这个人这么不爱坐高铁。而且阜新没有年轻人的岗位了，导致我爸觉得世界上只有一种工作叫工作，就是进编制。你知道东北进编制等于什么？贵族。就感觉立刻从一个辽宁阜新人变成了一个北京孩子。真的不太理。我爸曾是在我刚毕业的时候花15万给我送到一个高速收费站的编制，1个月开1800。我说爸，为啥？15万5套房子挣1800。我爸说稳定。
铁饭碗。我想5800是铁饭碗，1800那叫挖耳勺，就图的铁呀。我觉得就是图面子，你懂吗？又想要个1800的稳定工作，我不用花15万，我可以随便找个3000块钱的工作，我跟老板说，哎，我就要1800，咱就能稳定。老板生意黄了都得带着我，因为这样的傻子不好找。他为了说服我，开车带我去高速收费站看，你知道吗？说你看这活儿的轻巧，他好干。真的，保安朋友们，你见过个别高速收费员吗？摄像头打着，每个动作有严格要求的，那个笑容特别诡异。把一个车开过来了，他在那儿。你好，一路平安。我当时吓懵了，我说他笑啥呢？这啥意思？想告诉我说，看我有15万，我花不出去。你看我傻不？但虽然这么骂，大家从那模仿也能看出来，就是我确实去干了那份工作，但我没花那个钱，要15万那个骗子被抓进去了。到去了发现根本不适合这份工作，因为他管理很严格，而我有多动症，想必各位已经发现了。我甚至做不到说话的时候不摇头。我干的第2天就因为抠手被记过了，就这个抠手呢，我朋友都不敢相信，问说你抠的是你领导手啊？你握手的时候在那，哎呦，特别怕踢班，我连续工作18个小时，朋友们什么感觉？那些车特别多，我感觉我苹果肌笑拉伤了，我马上长出8块苹果肌。后来他开始颤抖，因为他力竭了。司机看着我都害怕，因为我冲他那么笑的那么。你好，防疲劳驾驶这么严格吗？我想我都这样了，还花15万进编制呢，我就不偷15万我进监狱。朋友们算了，第2更划算，我偷15万最多判6年，花15万7年才回本。我在监狱里我还能踩缝纫机挣钱，虽然没有编制，但是有编号啊。我爸要敢问我是怎么蹲监狱了，我说稳定，还能看着明星呢。我以为稳定是这个工作唯一的好处了，我干的第2年我就被 ETC 取代了。笑的不是让我天天打电话卖 ETC， 我觉得很屈辱，因为我都不是被人工智能取代的，那 ETC 就不智能，这玩意00几年就有，我感觉时代的车轮都开出去5公里了，然后掉头回来压我。阜新还有年轻人呢，撞死你！所以我什么时候决定辞去这份工作来搞脱口秀，就去给我爷扫墓，我发现人生就是没有稳定，充满意外。按照当地习俗放了24小时播放的音箱。然后第2天我又去了，然后没电了，从那种南无阿弥陀佛，南无阿弥变成了 now。那我说太吓人了。但我突然意识到，如果我留在阜新，我就那音箱里的电池，我要在一个岗位上耗尽电量。就我不想当电池，我想当烟花。我觉得我死了也要把骨灰做成烟花给我放了。估计我孩子还念叨呢。我爸讲了一辈子脱口秀，终于炸了。而且我一定要他们记住我，在我在灵堂也要放个音箱，防止没电变成声控的，一来人播放我那些经典段子。孩子来看我，往那一跪说：“爸，我来看你了。”你好。闹鬼了吗？闹。吓人，快跑！一路顺风。谢谢各位小齐，拜拜。
其实热地球都多一等应该有。来，小齐的锁票倒计时。来，再次把掌声送给小齐。小齐就是文本强，然后他的表演又给他加了很多很多的分。然后我在看他那个讲的过程当中，其实我好几次有模仿他那个甩头。小齐，你是平时就是这样的，还是你上台表演他自带的一种风格？我情绪激动的时候就会甩，就是甩。对那你要是那个洗澡用花洒的时候，就直接躲那个花洒。这教不着。特别像 rapper， 他要有自己的 flow 的时候，要有手势啊，来控制跟强调自己的节奏啊。哇，你这个风格特别适合在印度演出哈，一直咬啊！哇，小齐跟周姐在印度会更火，就是。小齐，你今天讲的是高速的收费，你还做过什么工作？我其实是在那个影楼里给儿童摄影师修图的，完给做摄影设计之类的，然后还干过木匠，还干过美发小工。你本身就是这个是你哥们儿那个去是的，然后抠手那个也是真实的，是那种。就我们的困境很像嘛，我们喝酒的时候，我在那个影楼天天熬夜，一个月挣2000块钱，然后熬大夜，完他也是在收费站，然后又离家很远，然后就共情了嘛啊。那你是怎么走上那个脱口秀的舞台呢？就是有一回，我当时当过法人啊，也当过法人啊，法老的人啊。我在一个摄影工作室嘛，我开了一个，然后当时在那个工作室里、影棚里，住，然后又工作。然后我的影棚里只有一个床垫子，每天从床垫子睡醒了，走到工位开始干活然后干完这活玩一会儿，回到床垫子睡觉。创业哈，对，就感觉有时候一周都不出，就特别孤独，说话都有回声因为那个太空了。然后我就查了一下，然后网上有那个关于脱口秀的一些演出也好，还是活动也好，去了，然后慢慢认识到，开始讲脱口秀的。等于脱口秀算是一种自救的过程，是不是？算是自己把自个儿救出来了。对。我觉得他这次其实离他最好状态还差得很远，但即便如此还是超强。小齐是一个特别敢于满场打滚的那种表演者。就是一般演员不是要去学习初期要解放天性吗？就感觉他是娘胎里就解放完了出来的。对，他是这么出来的。接生了就是换回来，妈妈我来了。你是打小就社牛对吧？是的。打小就是东北的酒桌上都是那种打小的酒桌啊，不是在父辈的酒桌上都是被要求站起来表演节目那个孩子。哇！从他这个文本当中能感受到那个电视剧的质感，就像之前特别火的那个《漫长季节》，还有《平原上的摩西》。因为一般的脱口秀的舞台上，东北就是一个背景，是一种口音。但我觉得小齐反正我能够想象到就是那种东北的感觉。小齐这一篇好像是很特别的一篇，就是因为东北太特别了。我相信他是一个有着很丰富文学修养的一个人。他讲了那个地方的房地产，那个地方的其实是空城，年轻人都走了，只有老年人。就这一切，其实你以前在剧中看到过。我在阜新待了4年，虽然沈阳也没有那么繁华，但是进到阜新还是会有震撼。因为阜新的当时那个城市环境确实是相对比较欠发达的。沈阳是有地铁的，阜新公交车都没有几辆。我进到那个城市特别不适应。这边就是我段子里讲
来，我6月10号去成都演出，他去成都玩，都定好了，我俩都没商量。他们的那个赛段正好录制那一天，然后撞上了。说好了要陪我去旅游的，对，我还很高兴。本来我还以为就这上来起草再陪你旅游呢，就这样的多快。我儿子太有才了。点赞了，这是。再次感谢小齐的精彩表演，我们也请毛豆回到台上。这个真的很难说啊，都非常好。谁会进入到下一轮？看一下两位的分数。这个很刺，这个有充满了悬念。你觉得？小齐吧，40票呢。我觉得毛豆，毛豆吗？8票，非常接近。再做一下。毛豆278票，恭喜毛豆进入到下一轮。